羊骨髓，姐妹。哎呀！羊骨髓啊，这羊棒骨的骨髓，我是从市场买羊棒骨，然后我回头自个儿搁锯疙瘩。我看他们吃这玩意儿啊，人家说吃这玩意儿超过3根就迷糊了，我试试。跟牛骨髓的味儿是一样的。哎呦，最好吃上面是筋。大门牙不能白长，来一根好果的，超不过3根，我差点不信呢。哎呦我去，有点上头啊！哎呦！ 3根了，
我不能跟美食主播掉链子，我炸的超过成瘾，我得吃4根是吧？哎呀，没吃着啥味儿。太有食欲了，我去，3根，我看能搂30根。哎呦我，看明哥自个儿做的啊，是不是相当有食欲了？瞅着，哎呀。迷糊了，查没查吃几根的？我靠！对呀，来个大的，还要吹喇叭的。羊骨髓跟牛骨髓是一个味儿的。这个不出来，那只不过就是羊骨髓的骨棒小。哎呦我去，太爽了！给明哥来个小红心呐，别给大家咽口水了，小红心别忘了。别吃，那个上头了。哎。得劲儿啊，太香了，就是脑子有点受不了。谢谢小红心啊，谢谢大伙儿。Ask